我是耀文，出生在花莲的荣民眷村里。我妈呢，从小就跟人跑了，只有我爸一个人把我从小带到大。他是一个老农民，平常的兴趣就是养鸟。我休学后，就跟着同村长大的好朋友威霆，一起跟着谦哥，到处做一些不上道的事情，让我爸很头痛。有的时候他还会拿着他的捕鸟网来揍我，但是呢，我才懒得理他。要去哪里了？刚出门就不叫爸爸，搞什么东西呀？耍流氓啊！啊！王八蛋！你看看这是什么脸？我是你爸爸呢，搞什么东西呀？好的不学，学坏的干！我出门了。出门当流氓啊，老大啊！你看你那个样子，什么样子啊？这小王八蛋呢！妈，我事不用你管。哎呦，做儿子有什么样啊？还走啊？你还跑？你要去哪里啊？啊！操啊！什么玩意儿？帅成这样，等很久哎、靠背哦，妈，出门前被我爸在那边碎碎念，鸡掰。那你又被你爸赶出来啊？哎、我听说你爸以前当兵的时候可以打死一匹马、真的假的啊？他妈听谁讲？干，打死你这王八蛋可以啦！快走啦！快点呐！靠腰，知道了。伟哥，老大，今日要食啥？伟哥，下面都好吃啊。死囡仔咧讲迄。伟哥，对了，这个你吃啥？两三千。哦，对，伟哥。对方玩怎无？他们哦，看到我们吓都吓死了啦。了。妈的，你在胡乱。你性命家己爱顾的呢。唔知啊。这先跳啊。啊，你又被你爸赶出来哦？干，讲到这个不爽啊！他那个事情又不是不知道，他每天在那边唧唧歪歪，烦死了。啊，你是丢高，乖一点啊！妈干你屁事哦！做兄弟就是要友好父母。听到没有？伟哥说的要听。你嘛是同款啦。我知啦。好啦。2包啊。哥，老板，老板，3只钓竿。好啊，3只，谢谢。哦。加油啦！看没有？后面哪有了？哪有嘞？锦州有啦，踢球啦。把你叫他过来。不用闹啦，白痴。妹妹，我2罐秘鲁。什么吗？没关系，这样就好，谢谢。干嘛？真的？还有，我要你的爱。看你也北七耶，北七靠背哦。哎，不要这么低级啦！当人家妹妹刚来的，你这样给人家吓哦。你怎么这样讲？你这个是真情流露的告白呢。真的假的啦？要不要去照一下镜子啦？又不像你照镜子一样，照起来短裤带。来，你来，拍照的，你拍照。
哥都请你吃的。谢谢呢。不会。妹，嘿。我摕杯来做坐恁姐啊。好，那我去拿杯子。哦。哎呀，袂歹呢。乖，看我的。请哥敬你。对了，我叫耀文，你可以叫我阿文就好了。那怎么称呼你？哦，川崎。记你一下。那你平常喜欢看什么电影？不知道哎，你喜欢看什么电影？古惑仔吧。古惑仔有什么好看？古惑仔不好看。不然我们平常也可以约出去玩啊。好啊。干，出去玩啊！我也要去。北西啊，当日光灯啊。天哥，还是你要去？去嘞，去个大道啦。哎呀，现在有情人终成眷属了。哎呀。我们第一天认识哎。可以啦，可以啦。你哪哎？那家菜，卖走搞赢了。我教你了。这我手放上去是一个叶。对，我把它放上去，我就给它倒进去就好。这是这样打啊！我会教打，佑哥。啊你见识忘友，他妈的，教一下怎么样？啊。看一下，我看一下。啊，拿去。还来啦！小气哦。你为什么会去跟老大？以前我跟威霆常到处打工赚钱。有一次在酒吧上班的时候，威霆不小心把一个酒瓶打破，惹了一个老大不爽。是谦哥帮我们出面摆平这件事情，才没事。所以就决定跟他啦。可是这样妈不会担心吗？我妈都跟人跑了，有什么好担心的？从小跟我爸一起长大。他也管不动我，但我就想说，我到处打工赚钱，不给他添麻烦，赚钱养自己，不当个草莓族，这样也算是一种孝顺吧。这想法也太特别了吧！总之你要自己注意安全。怎样？担心我？谁要担心？担心你了。干你！
的钱？钱拿出来坏花。怎样干？不碰啊！干什么态度？怎样？不能碰啊！上来就跟他没有钱啊，钱打是不是？怎样？我就没有钱啊！再动，不要动，不要动，又不要动哦，不要动上岸。没有钱不要动上岸。那你要怎样？怎样？就是要跟你拿钱，不然怎样？开啊！不要太超过啊！态度注意一下啊！对啊，注意一下态度，注意态度。钱拿出来啦！怎么样？不可以。那个碰，听到没有？不要碰你啊！怎么样？得好好用你没钱。喂，他现在是怎样？人多他妈欺负人少，那你要干你屁事啊？怎样？现在你照他就对了啦。对啊，从现在开始我照的。那你哪里的啦？我到位，你们会哪里的？昌哥啊。哦，昌哥，你给我操死啊！干你啊，跟我我小啊，你哪里的啦？谦哥的人啊。干你啊，谦哥怎样啊？没有，谦哥的人。我要紧啦，就拄会着啦。干！死啊！刚谢啊。对了，我叫志贤啊，东艺大学篮球队的。你嘞？还自我介绍嘞。我叫耀文，你可以叫我阿文就好了。耀哥，你做什么的啊？刚刚那两个看到你，直接变成跌三呢。我收账的、啊，怎样？你想跟我是不是？我靠，你太帅了吧！我是很想要跟你啊，只不过我还是比较喜欢打篮球。我看电影里面收账的都向人家家里泼漆，是真的吗？又不是刚才那两个操死啦，我们是架杠的后山兄弟耶，会做这种低俗的事情，不然刚刚也不会救你，好不好？没有，我只是觉得做兄弟的好像都很凶狠。不过刚刚其实我一个人也可以打赢他们两个人啊，应该啦。听你的好。不过今天还是谢谢你啊，看你这身高还有体型，你蛮适合打篮球的。打篮球？不用闹了，我以前妈的跟人家打一打就变成打架了，现在不是要打死人。还是因为你没有遇到好队友啊。我在篮球队当副队长，也有在教学弟打篮球，也有收外校的，不过他们都要交给我报名费。为了报答你，我就不跟你收报名费了。报答嘞，干！不好意思啊，我时间快到了，耀哥，明天晚上7点篮球场哦。靠北我还没有说要去耶。中山篮球场哦。配气干。啥状况啊？较点啊，谈判。吴董来甲组长今日找恁两个来瞧，敢若两个四角差无介好势。啊，今日找恁来瞧，看两个要安怎调较好势。其实我拢知影吼，是因为你甲迄条小，大家都有分配我意见。我人是安尼啦，有啥物误会吼，大家讲就好啊。啊，对啊，我安尼分配较好。今日有请吴董出来讲话啊，吴董讲安怎处理，我就安怎处理。你分啊较侪，你当然也无意见。你是讲阿小啦？讲你真够破烂拍啦，愈破愈大份啦。像啊，你安尼讲就唔对啊！大家拢知影收效，你手尾较够的，欠啊早就处理好啊。讲话也凭良心啦，兄啊。迄是因为我的人，在处理较早吴董交代代志，啊无即个我差的，哪有法度收到这条效？我看吼，迄是因为对方吼听到我要去收，毋则无搁家己摕有即个够细运的人啦。这是后山，只有二寸，无入路啦。逐摆想到即个够细运的吼，运价比我较济哦。干你袂想到杜兰啦！即摆倒分配啥物意见啊？吴董啊，你是老大，你安怎分配？我无意见。我有意见的是即个破烂拍的人啊。干你年龄懵懵一把，讲你破烂拍身。大声一把。阿摆，我逐摆看到你，我就叫你一声破烂拍身啊！那即摆是创啥话啊？当作咱建设咱空气哦啊！干我空气是无啥物要讲的啊！
大家相拄会着啦。来走。干你啊！哎，组长，请收起啊！唉，收起。我什么会啊？坐啦。忝啊，你莫想遐济啦。阿昌人就是安尼啊。组长，歹势啊，搁你走一逝，伊两个代志，我会好好甲伊讲。好好处理啊。组长，我出来饲遮久吼，毋捌看遐白目的。哦，莫搁讲遐个。罗等下，我做完淡茶点等我吼，我困到一寡代志，无我先离开啊。组长，我送。组长，歹势。你免甲我讲遐济啦，甲恁无当讲啊。你啊鸡巴，这么千万当作你被杀小。对，有用心啦，我跟耀文绝对挺你到底。哎，都爱恭维你些，这啥？好啊，对，你放心，我们绝对挺你到底，好不好？林娜，来，我给你。你两个我有放心啦。画下。哎，耀根，你来了。我们刚好缺一个人打3打3，来跟我们同队，我们一起打啊。人家打球变打架，我不管哦。不会啦，大哥，你跟我同队，我们多打几场就习惯啦。不过我看你这样，你可能要先换一套篮球装，我这边好几套可以借你穿啊。还带嘞，林北山锦兽哎，走，换我表演。不管我这样，大哥，走来走。哎，耀文今天怎么没来？他啊，去当灌篮高手了。灌篮高手？什么东西？哎呀，最近都跟一个篮球队混啊。大来事情都没在做，干，看看。啊，讲安尼，我来去有共款的，对毋？啊，人要为去拍篮球，去练身体，有啥问题？这么是甲你讲，大家拢兄弟啊，不是安尼，对。啊你哦，啊等我慢慢走，啊开名啊，等我看你开名就好啊。大，你慢慢安尼讲。啊，无代志啊，恁坐啦。阿伯，我跟吴董有事要谈哦，在外面等我一下哦，辛苦了。是的，组长。我等下，即阵我来找你吼，我是要甲你讲吼，即马顶悬定足啊。啊，你公司两个少年啊，阿谦甲阿昌的代志，到底你处理安怎？讲真诶吼，我这目前还有想无什么方法处理。我听你讲什么笑话啊？我等你想出方式啊吼，我这组长嘛免做啊啦。我先甲你讲哦，到时阵我若无出代志，我是无法度保掉你哦吼。来啦，我就食薰啦，食薰啦。太危险了！干你！干你！我今天还要玩！
组长，咱两个熟山是一档两档，哦，我讲会处理就一定会处理，我当时捌互你落去。你是较早，是即马。顶座站吊遐场，我人站遐，因就敢咧冤家相拍，啊，即声我人若无站遐，啊，就出人命。啊，欠这人我了解，伊袂敢出啥物乱，颠倒车也冲，我较烦恼，毋知用啥物拗步拄啊阿欠。反正我毋管啦，即个代志你我甲处理啦，无怪说你莫怪我公事公办啦，吼、我还有代志我先走。好啦，我送你。好，我们走了。对呀，干，都他妈上来啊！我来接。走。干你俩鸡巴！干！干你俩！大下！大哥那边的事情都已经在处理，赖谁？干，认识那么久了，讲这些干嘛？38。那你最近《灌篮高手》演的怎么样？跟晴子在一起了没？靠背哦。不过我还蛮喜欢的。喜欢什么？晴子啊？请你老母啦！干。我还蛮喜欢打球的。那你呢？你又想要做什么？做老大啊！你要不要挺我？一定挺啊，挺到底，好不好？要打就好好打，可以的话，全台湾冠军都赢回来啦。那一定好不好？好啦，不要讲那么多了啦，为你的篮球梦干杯啦！进晴子，进晴子。